你有没有发现，家里或是办公室总有那么一两个人，喉咙里好像永远都装了个小马达，不是那种大声咳嗽哦，就是那种小小声的有点清喉咙的声音，咯咯咯的，有时候听着都替他觉得累，想问他一句，你喉咙里那口痰到底什么时候才能清干净啊？上个礼拜我在诊间就遇到一个老患者，林大哥，他退休好几年了，人很斯文，但那天他一坐下来，我看他那个眉头锁得比健保卡还紧。他跟我说，陈医师啊，我这喉咙真的快把我搞疯了。他说他总觉得喉咙里粘了一块撕不下来的胶带，或者是像吞了一块很黏的口香糖，吐也吐不出来，吞也吞不下去。他说他现在每天早上一起来，第一件事就是在浴室里咳个半天，咳到脸红脖子粗，最后好不容易咳出一丁点透明白白黏黏的痰，才觉得稍微通畅一点。可是还没出门去搭捷运呢，那种卡卡的感觉又回来了。林大哥跟我说，他这大半年为了这口痰到处看医生，肺部检查也没问题，气管也没发炎，他也试过喝很多那种电视广告上很有名的枇杷膏，或者是去药局买化痰药，但效果真的就是当下好一点点，药效一过，那个痰就像春天的草一样，怎么割都割不完。你听林大哥哥讲的这些，是不是觉得超级有画面感？说不定现在的你，或是你身边的另一半，也正在经历这种喉咙卡卡的痛苦。其实啊，像林大哥这样的案例，我在门诊真的看到太多了。很多人第一时间都会觉得痰在喉咙，在气管，那肯定就是肺不好，或者是支气管出了问题，所以大家就拼命的去清肺，去吃化痰药。但结果呢，往往就像林大哥这样反反复复，治标不治本。其实我常跟患者说，中医看身体是一个很完整的系统，不是哪痛就医哪。如果你只是盯着喉咙那口痰看，那你就真的找错方向了。到底这口源源不断的痰是从哪里冒出来的？为什么怎么咳都咳不干净？今天我就想坐下来，像个老朋友一样，好好的跟你把这件事情说清楚。你听完就会发现，原来我们身体的除湿逻辑跟我们想的完全不一样哦。好，那我们要讲这个问题，就必须先搞清楚一个最核心的观念。中医里有两句非常经典的话，我建议你一定要记下来，哪怕你听不懂中医理论都没关系。这两句话叫做肺为储痰之器，脾为生痰之源。听起来有点文绉绉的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我翻译给你听。你可以把我们的肺想象成一个家里的垃圾桶，当你看到垃圾桶满了，你会想说要把垃圾倒掉，这很正常，所以你咳嗽，你吃化痰药就是在倒垃圾。但是你有想过这些垃圾是谁制造出来的吗？垃圾桶本身是不会变出垃圾来的耶，它只是负责装，那个真正在背后日夜不停制造垃圾的工厂，其实是我们的脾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你拼命清肺，拼命倒垃圾，却永远倒不完，因为你那个生痰工厂一直在开工啊。如果你不把工厂关掉，或者不把工厂的生产线修好，你就算换个再大的垃圾桶也没用。讲到这里，你可能想问我，陈医师，脾不是管消化的吗？他怎么会跑去制造痰呢？他不是应该管我们吃进去的便当有没有消化完吗？这就要讲到中医里脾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，叫做运化水湿。我常跟患者比喻，我们的脾就像是身体里的一台全自动高科技的中央除湿机。你想想看，我们每天喝水、喝汤、吃水果，甚至吃那种水分很多的蔬菜，这些水进到身体里不是直接流出去耶，它们需要经过脾的转运，把有用的部分变成身体需要的津液，去滋润你的皮肤、眼睛、关节，然后把那些多余的身体不需要的废水，像是代谢后的垃圾，顺畅地排到膀胱，变成尿液，或者是变成汗排出去。当这台除湿机马力十足，功能正常的时候，你的身体就会像台北难得的大晴天一样，很清爽，很舒服。但问题来了，现代人的生活习惯真的太伤这台除湿机了。你想想看，你是不是很喜欢喝那种去冰的手摇饮，或者是夏天一定要吃那种从冰箱刚拿出来的西瓜，再不然就是为了减重，每天3餐都吃那种生冷的沙拉。这些冰冷的、生冷的东西进到肚子里，第一个受灾户就是你的脾，它最怕冷了，
你一冰它，它的马力就变弱了，甚至直接罢工。除湿机一罢工，那些排不出去的水分会在哪里？它们不会消失哦，它们会留在你的身体里，变成湿气。这些湿气就像梅雨季节空气里的那种潮湿感，闷闷的、粘黏的。如果这些湿气一直堆在身体里，久了之后，它们就会慢慢变浓、变稠，最后就变成了我们看到的痰。所以你看，这个逻辑很清楚吧？因为脾虚了，处理不了水，水变成了湿，湿聚成了痰，最后痰顺着身体的经络和气血跑到了肺这个垃圾桶里存着，所以你才会觉得喉咙总是有痰。而且啊，痰湿这东西真的很讨厌，它不只是让你喉咙不舒服而已。中医说痰湿的特性是黏滞和重浊，你可以把它想象成那种很黏的烂泥巴。如果这种烂泥巴堵在你的气管，你会咳嗽，但如果它堵在你的中焦，也就是脾胃那一块，你会发生什么事？你会觉得胸口闷闷的，好像有一块大石头压着，气转不过来。有时候吃完饭肚子胀到不行，感觉食物都卡在胃里不动，那也是因为痰湿把路给堵住了，你的气跑不动了，这时候就形成了一个很糟糕的恶性循环。你想想看，气是推动水流动的动力，现在路被泥巴堵住了，气跑不动，水就更流不动，水流不动就产生更多的痰。很多人说，陈医师，我怎么觉得我越老痰越多？其实就是因为你这个恶性循环已经转了很多年了，身体里的泥巴越堆越多。讲到这里，你可能会想，那我要怎么知道我喉咙里的痰到底是不是因为脾虚生出来的，还是只是感冒没好？其实身体很诚实的，它会给你很多暗示。我教你几招，你等一下可以去照照镜子，或是观察一下自己的生活细节。第一招也是最准的一招，就是看舌头。你把舌头伸出来，看看舌头的两边有没有一排牙齿的印子。我们中医叫这个齿痕舌。为什么会有齿痕？你想想，如果一个海绵蛋糕吸饱了水，是不是会变得胖胖肿肿的？如果这个胖胖的舌头挤在你的牙齿中间，时间久了，两边就会被挤出一圈压痕，这代表你的脾已经虚到连舌头上的水分都代谢不掉了，整个舌头都水肿了。2019年的时候，有一份针灸推拿学的研究报告就特别提到，齿痕舌跟脾虚是有高度相关的。所以如果你发现自己舌头胖大，有齿痕，那你的脾肯定是在喊救命了。第二招，看看你的排泄。你上完厕所去冲马桶的时候，会不会发现大便常常粘在马桶壁上，怎么冲都冲不掉？或者是你要用很多张卫生纸才能擦得干净，这就是湿气重的典型表现，因为湿气就是黏啊。第三招，感觉一下你的身体重量。脾虚痰湿重的人常常会觉得身体很沉，那种沉不是胖哦，而是一种重，就像你穿了一件刚从水里捞出来还没脱水的湿衣服在身上，或者觉得头上裹了一条湿毛巾，整个人昏昏沉沉的，怎么睡都睡不饱。尤其是在下雨天，那种感觉会特别明显，整个人提不起劲。还有一些小细节，比如有些人头发特别容易油，早上才洗过，下午就塌了，或者是睡觉会流口水，醒来发现枕头湿了一大片。中医说咸为脾之液，如果脾气虚，固摄不住口水，它就会自己流出来。如果你中了以上其中2、3项，再加上喉咙一直有痰，那不用怀疑，你那个除湿机真的该修了。我知道很多人这时候会想说，既然这样，那我就去买点化痰药或是清肺汤来喝嘛。但我真的要劝你，不要随便乱吃药，尤其是那种很凉很苦的清热化痰药。如果你本身是脾虚体质，那些药吃下去反而会更伤脾。这就好比你的除湿机本来是因为电力不足才不动，你不但不给它充电，还往它身上泼冷水，那它不是直接报废了吗？其实在我的门诊遇到这种脾虚生痰的朋友，我最常建议的一个简单又好用的调理方，就是大家厨房里可能都有的一样宝贝，陈皮。说到陈皮，你可别小看它耶。很多人以为陈皮就是橘子皮晒干嘛，有什么了不起？这差别可大了。新鲜的橘子皮，中医叫它青皮或者是鲜橘皮，它的气味很冲，药性很燥，不但不能补脾，还可能伤到胃。真正能入药
能健脾化痰的，必须是经过长时间陈放的陈皮。陈皮这东西很有趣，它在身体里能同时做3件事，正好对应我们刚才说的3个问题。首先，它能健脾，它有一种特殊的香味，中医说香气入脾，这种香味能唤醒罢工的脾胃，让那台除湿机重新转起来，这就叫治本，从源头减少痰的产生。第二，陈皮能行气，我刚才不是说痰湿会像烂泥巴一样堵住气的道路吗？陈皮就像是一个清道夫，它能把堵在中焦的那些乱七八糟的气给理顺。很多患者跟我说，喝了陈皮水，觉得胸口那个闷闷的感觉消失了，打个嗝，排个气，整个人都松了，这就是气通了的表现。气一通，它就有力气去推那些湿气，让水流起来。第三，陈皮本身就有燥湿化痰的功效，它能直接针对已经生成的痰，像吹风机一样把那些粘稠的痰给燥干化掉。所以你看，健脾、行气、化痰，陈皮一味药就全部搞定了。但是陈皮的挑选也是有讲究的。我常跟朋友开玩笑说，陈皮就像女人，越陈越有韵味，药性也越温和。3年的陈皮才刚入门，5年的、10年的更好。年份越久的陈皮，那种燥烈的性格就会慢慢磨掉，变得醇厚而不伤胃。如果你去中药房买，记得挑那种干燥、皮厚、香气浓郁的。怎么喝呢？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泡水。拿一片完整的陈皮，先用温水稍微冲洗一下，去掉灰尘，然后用刚滚开的热水泡着。你可以把它放在保温杯里带去上班，或是下午茶的时候泡一壶。记得哦，陈皮水要热热的喝，那个香气散发出来的时候效果最好。有些朋友觉得单喝陈皮水有点单调，我也会建议，如果你是大便比较软，特别怕冷的人，可以加1-2片生姜，加强散寒祛湿的效果。如果你是那种吃一点东西就胀气的人，可以加一点点山楂，帮助消化。不过陈皮虽好，但它毕竟是偏温性的。如果你是那种体内火气很大的人，比如舌头红到不行，舌苔黄黄厚厚的，常常嘴破，容易便秘或是冒大颗的痘痘，那陈皮就不太适合你，因为你身体已经很干很热了，再用陈皮去燥，可能会让你更不舒服。所以养生真的不是听人家说什么好就跟着做，一定要先了解自己的体质，这才是对自己负责。除了喝陈皮水，我还想叮咛大家几件事。我知道现在的女性都很辛苦，要顾家庭又要顾工作，压力真的很大。中医说思虑伤脾，你每天脑子里想太多的事情，太多的焦虑，其实都在无形中消耗你脾胃的能量。所以想要喉咙不卡痰，除了管住嘴，少吃冰，更要试着放过自己的心。每天给自己15分钟，不管是冥想、听音乐，或者是单纯的发呆，让身体的气机能够沉静下来，这对于修复你的除湿机也是很有帮助的。我门诊还有个患者，她是个职业妇女，每天忙到晚上10点才吃便当，吃完又马上睡觉。她跟我抱怨说，她痰多到睡觉都会被咳醒。我跟她说，你这是典型的吃出来的痰，晚餐吃太晚，吃太饱，脾胃在晚上根本来不及运化，那些食物堆在胃里发酵，不产生湿气才怪咧。后来她听我的话，尽量把晚餐提早，晚上少吃那种油腻勾芡的东西，再搭配陈皮水，大概3个礼拜，她就跑来跟我说，陈医师，我那个喉咙真的变清爽了耶，早起也不用咳那么久了。所以你看，养生真的不是什么高深莫测的事情，它其实就是一种生活态度的选择。你选择多爱护自己的脾胃一点，它就会给你一个清爽的身体。你选择忽略它发出的信号，那身体自然就会用痰或者是其他的病痛来抗议。好啦，讲了这么多，我来帮大家整理一下今天的重点。如果你总是觉得喉咙卡痰、咳不干净，请记得：第一，不要只盯着肺看，要把目光转到你的生痰工厂脾。第二，观察自己有没有齿痕舌、大便黏、身体沉重这些脾虚信号。第三，试着用3年以上的老陈皮泡水喝，帮身体健脾、行气、化痰。第四，少吃冰冷，减少忧虑，给你的除湿机减压。
养生这件事真的不是一天两天就能看到奇迹，它是一个细水长流的过程。就像我们保养车子、保养包包一样，身体这台机器跟了我们几十年，我们更应该温柔地对待它。别急着想要一步到位，慢慢来，从每一口喝进去的水，每一餐吃进去的饭开始调整，你会发现身体真的会慢慢变得不一样。身为一名中医师，我最大的愿望其实不是开多少药给病人吃，而是希望大家都能学会听懂身体的语言。当你的喉咙又在咯咯咯的时候，别只想着去买药，先静下来问问自己，我是不是最近太累了？我是不是又喝太多冰的了？我是不是该喝杯陈皮水，让我的脾休息一下了？希望今天的分享能让你对那一口顽固的痰有全新的认识。如果你觉得这些内容对你有帮助，或者是你身边也有这种马达嗓的朋友，麻烦帮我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他们。我也很希望能在留言区看到你们的分享，不管是你的调理心得，还是你对中医养生的小疑惑，都欢迎留言告诉我，我会尽量找时间回复大家。记得按赞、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且开启那个小铃铛哦，这样你才不会错过下一期的养生分享。下一集我打算跟大家聊聊，除了陈皮，还有哪些日常食材是藏在菜市场里的排湿高手。如果你觉得自己湿气真的很重，甚至导致了下半身水肿，那下一集的内容你绝对不能错过。我是陈怡君医师，我会一直在这里陪着你一起把身体顾好，把生活过好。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